干嘛呢？丧着个脸。你看啊，下这么大的雨，不说了酒店看电视吗？非把我拉住。雨天才浪漫好不好？多适合你跟石井加深感情啊，待在酒店才浪费。石井学长，这里就是畲族村了。畲族是一个少数民族，原本是南方的游耕民族。石井学长懂得真多呀。哎，跟上啊。哎，我不知道说什么。家长里短，胳膊长腿短，什么不能说呀、啊、石井，下白城想问你一些关于畲族的问题。石井学长，畲族是不是就很多蛇啊？畲族起源于南宋，畲是刀耕火种的意思。哦。哎，你看，那间屋子还是猪毛围瓦，是畲族的传统建筑风格。畲族最特别的就是他们的婚俗了。伞给你们，快去体验一下。嗯，石井学长，那我们走吧。嗯，我帮你打伞，我来帮你撑。你们慢慢逛啊，不用等我。这个重色轻友的家伙，连头都不带回的。欢迎光临小店。没想到。这么个小村子里还有这么有情调的店啊。好香。这酒叫如梦一场，是我自酿的，要不要尝尝？如梦一场有点意思。如梦一场醉三杯，这第一杯酒就叫人生如梦。人生如梦，啊，好一个人生如梦，好酒。李山哥，李山哥，白城，哎，我说你怎么这么怂啊？我让你跟石井待在一起，怎么又跑？你这身衣服。你干嘛穿成这样啊？我不穿成这样，应该穿成什么样啊？走吧走吧，该回去了。兰家大哥，今天又带妹妹出来玩啊？郑姨。他管谁叫兰家大哥？你啊，你是我哥兰里山，当然是兰家大哥啦。那你呢？兰白城。戏过了啊，夏白城，赶紧把这身衣服给我脱了，咱们该准备回城了。哥，你今天怎么怪怪的？我们应该回家呀，一会儿要去阿景哥家吃落脚酒了。什么落脚酒？明天我跟阿景哥结婚啊，今天新郎家请客是落脚酒啊。结婚？行，夏白痴，我看你能玩多久。
可以呀，夏白城，够下血本的。你不是要结婚吗？新郎呢？哦，阿锦哥去城里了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做梦，这一定是在做梦。夏白城，你们是不是联合起来整我？其他人呢？哥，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说谎丑一辈子。嗯。你怎么不说反弹呢？反弹什么？一定是在做梦。盗梦空间，坠落能让梦醒。老白，你可算来了！你都不知道，夏白痴快把我玩死了，他叫我哥哥。他把我的名字给改了。兰家大哥，你怎么了？我是钟子玉，老钟啊，咱俩一起从小玩到大的。小白痴给了你多少好处？说。他怎么成我妹妹的？我这么高的智商，怎么会有那种白痴妹妹？我手机呢？是不是在你那儿？冷静冷静，老兰。你虽然是兰家收养的，和他们没有什么血缘关系，不过这么多年的养育之恩，你不会连白城这个妹妹都不想认了吧？我还是个孤儿。我慢来，慢慢来啊！别别急，盘锦啊，咱们村最骚包的就是他了，仗着自己干过几年群演，天天撩骚小姑娘。再来一个，老兰，我真是想不明白，你当时怎么会把白城妹子介绍给他呢？老 K 了啊！哎，大舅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大舅子啊！我说盘锦啊，你明天才和白城妹子结婚呢，先别乱叫啊！这不是早晚的事儿吗？是吧，大舅子？哎，哎，哦，对了，我在城里给你带了礼物，你看。那我先把它拿着，我给白城妹子也带了，大宝，城里人都用，大宝大宝，用了都说好。那你们先聊着，一会儿见。我说老兰，你真舍得让白城妹子嫁给他呀？我成了兰家收养的孩子，做了蓝白城的哥哥，最后还把蓝白城介绍给二傻子一样的盘景。这梦剧情敢再狗血点吗？胡立山，你可以的，咬牙闭眼，结束噩梦。你是谁？我钟子玉啊。我是谁？蓝里山啊。啊，再来。哎哎哎，老蓝。你都跳了半天了，要是孟爷早该醒了，咱能不能消停会儿？
你懂什么？我怎么不懂？你喜欢白城妹子，但是白城妹子要嫁给盘锦，你心里不痛快，但又无可奈何。可是你不能总拿梦来当借口吧？哎，老兰，你敢说你不喜欢白城妹子？我喜欢她有什么用？她喜欢的是盘锦啊。那你跟她说过你喜欢她吗？你总是说你自己活在梦里，那你在梦里难道都不敢告诉她你喜欢她？谁说我不敢？啊，这几年我先后出演了《从你的全世界路过》你的《路人甲》，还有《单恋大作战》你的《同学乙》。当然了，这些都不算什么。上个月我刚杀青了一部戏《悟空传》。哇！我演妖怪饼。别，我演悟空。身边的一只猴子，但是我觉得只有小演员，没有小角色。每一个角色我都非常的用心演。等电影上映了，我带你去看。我还台词呢。明天我将要迎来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一个角色，你的丈夫。白城妹子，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好好待你的。阿锦哥，大舅子，你出去啊，出去。啊，一会儿再说。哥，我你就那么喜欢那个二傻子？哥，你怎么这么说阿锦哥？阿锦哥他人挺好的，你不是也一直夸他，说我们两个人在一起会很幸福的吗？我说好你就嫁呀？你做事能不能用你自己的脑子？我是问你喜不喜欢他，你不要把事情往我身上推啊。我自己的脑子，我是挺喜欢他的呀。那也不能还没过门的就卿卿我我的呀，能不能像个大家闺秀一样啊？寡义廉耻，懂不懂？哥，你怎么这么说我？我是你妹妹啊。哥，你是不是舍不得我嫁给阿锦哥啊？别自作多情了，我巴不得你嫁给他呢。祝你们幸福。兰家迎亲
这个瞎白痴连做梦都惹我生气，气死我了。小伙子，能帮忙拼一下吗？我不会啊，我这老眼昏花拼不上啊，您帮帮忙吧。您这个木秤跟这个椅子不合适啊，硬装也装不上。小伙子，我觉得你说的对呀，这不合适，它硬来它也不合适啊。来，辛苦了，喝点东西吧。你这什么啊，这么酸？这是第二杯。醉生梦死，是你。老兰，老兰，醒醒，起来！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有没有看到一个戴草帽的人？行了行了，老兰，别说醉话了。你们俩兄妹这一年也真是够了，一个发疯了，一个天天醉生梦死的。酒醒了就赶紧回家吧，白城妹子又把自己锁床上了。你说什么？白城疯了？他不是刚结婚吗？行了，别装了，他们俩都离婚一年多了。流星雨砸了摩天轮，大房子掉了大金鱼。这门没锁呀。小白城，等一下，我房子锁了你进不来，钥匙在那儿，你自己拿。钥匙哪儿呢？哎呀，那儿嘛。白城，你嘘，我有一个小秘密要告诉你，我的名字有三个颜色，蓝、白、橙。你说我厉不厉害啊？够了，白痴！别人说你跟石井离婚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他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？你告诉我，我捏碎他。不不不不不，你不要提阿锦哥，是我对不起他，是我做错了，我根本不爱他，我骗了他，也骗了我自己。你不爱他为什么要跟他结婚？因为哥哥说我们两个在一起会很幸福。哥哥，你不是一直很想我们两个在一起的吗？我不能让哥哥失望，不能。怎么会这样？李山，答应我，如果有下辈子，不要再把我推给别人了。李山，谢谢你，你把我放出来了。
现在你被锁住了耶、哦这是梦，夏北城，白城，白城，又是你！你到底给我喝了什么鬼东西？为什么夏北城疯了？心爱之人变成疯子，滋味不好受吧？如梦一场，这梦本就是人对现实的投射，把自己心爱的人推给别人，这些愚蠢的事可都是你做出来的。夏白城变成这样，你有不可推卸的责任，虽然这并非你本意，但是覆水难收啊！难受你个海绵宝宝，快点让我醒过来！不要激动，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会怎么做？这是第三杯酒，重温旧梦。你不回家帮忙，在这干嘛呢？老白？什么老白？我老钟啊。还在梦里。现在是哪一天？夏白城有没有嫁给那个二傻子盘景？现在是他们结婚的前一天啊。大舅子，你回来了。闭嘴，多说一句话打扰你的呀。怎么和你妹夫说话呢？白城呢？不是，没事。岳父，大舅子爱昧心切，能理解，能理解。李山哥，你干嘛呀？太好了，夏白城，你没疯。哥哥，妹妹不想嫁呀。不想嫁就不嫁呀。哥哥，妹妹舍不得你们呀。我这辈子都不会离开你的。哥哥，妹妹会常回来看你们的。什么情况？白城，锅包肉好了。白城妹子，给我给你买了大宝，城里人都用这个，大宝大宝，用了都说好。谢谢阿锦哥。哎，妹子，干嘛去？对不起，岳母，我去看一眼，你们在这待着啊。啊，哥，哥，哎呀，哥，你到底要干嘛呀？大舅子，你怎么了？我不管你是盘景还是实景，我现在有几句非常重要的话要跟白城说，麻烦你闭嘴一边待着去。我是盘景啊。哥，你到底要跟我说什么呀？你不能嫁给盘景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不会幸福，你会疯，你会变成神经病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说我嫁给阿锦哥会幸福的是你，说不会幸福的也是你。哥，你到底要我怎么样吗？你不是也不喜欢盘景吗？你看你刚才哭得那么伤心。哥，你怎么了？
那是哭嫁呀，是习俗啊。习俗？啊？我不管，白城，我喜欢你，我想留你在我身边。白城，诅咒消失了，我终于能说我喜欢你了，我喜欢你，喜欢你，喜欢你，喜欢你。你疯了？怕什么？反正我们又不是亲兄妹，我喜欢你，不是亲情，是爱情。你，李山哥，你怎么突然跟我说这些啊？我根本就没有想过，我只把你当哥哥。白城，这么多年，难道你从来没有喜欢过我吗？哥哥，白城，我带你走，我们离开。走去哪儿啊？兰家大婚前一天，哥哥带走了新娘，你这样爸妈和亲戚们还有什么脸面在村子里待啊？他们，李山哥，你刚才说的话，我就当没有听见。刚才的事情，我就当没有发生过。我们还是兄妹。你确定你没有撒谎？哎哎，不是，大舅子，你们怎么了？兰家迎亲喽！兰家妹子今天可真漂亮，阿金有福喽！哎。白城妹子，你今天怎么好像不太高兴啊？没有啊。那个，咱们先出去吧，让大舅哥和妹妹说会儿话。你知道吗？我曾经想象过无数次你当新娘的样子，却没有想到我会以哥哥的身份。我曾经做过一个噩梦，梦里我们被诅咒了，我没办法说出我喜欢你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你喜欢上别人。在那个梦里，我和你一样，不确定你是不是喜欢我，所以我……别说了。白城，你一定要幸福。我让你别说了。如果能回到那个梦里，我一定不会把你再推向别人。白城，你真的要嫁给他吗？哥哥，我已经决定了，要嫁给阿景哥。迎亲了！来来来，千金饭来了。只是做梦，只是做梦。
碧山，答应我，如果有下辈子，不要再把我推给别人了。你们怎么回事啊？白城，李山哥，你要干什么？白城，放手！放手！即便我现在没办法告诉你我喜欢你，我也会尽力让你知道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。我靠，不会吧，梦还没醒。韩景，你走开！韩景，胡丽莎，你干嘛那么激动啊？撒我手一辈子！反弹！爹，终于醒了！胡丽莎，你怎么了？你发烧烧坏脑子了吗？我……对了，你俩刚才干嘛呢？哦，石井学长眼睛里面进沙子了，我就帮他吹一下。哦，这种事我擅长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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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哥，你眼睛怎么了？碰到了不干净的东西。